假如张云雷是女孩纯享版。桃叶尖上尖，柳叶就遮满了天，再起为这个明阿公，细听我来言呐，此事哎，出在了京西蓝靛厂啊，蓝靛厂火器儿有一个宋老三呐、啊。太阳落下山，秋虫闹声喧，日思夜想辫儿哥哥来到我门前。一对多情人对坐把话言，大脸我羞答答，低头心里甜。姑娘的名字叫大脸，大脸俊俏好容颜，紫心花开正艳，花花圆圆不缠娟。嗯，甭什么恩了啊，好 Q 好萌啊，你滚蛋。